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橘子是冬天的时令水果，它酸酸甜甜的口味深受大家的喜爱。每当我们吃完橘子后，就会随手的把橘子皮扔到垃圾桶里，其实这实在是太可惜了。研究表明，橘子皮的营养价值不输于橘子肉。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橘子皮的神奇功效。橘子皮是一种营养丰富的食材，在这层薄薄的橘子皮的外衣中蕴含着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、天然的纤维素和多种的抗氧化物质，这些都对人体的健康有着显著的益处。其中维生素 C 是橘子皮中的一大亮点。据研究显示，橘子皮的维生素 C 的含量远超过橘子肉。维生素 C 是一种强大的抗氧化剂，它能够增强身体的免疫力，对抗自由基的损害，这对于冬季容易感冒的时节尤为重要。第二就是橘子皮还富含天然的纤维，这些纤维对于促进肠道健康至关重要，它可以帮助消化，预防便秘，甚至是有助于控制血糖水平。这对于关注血糖健康的人来说是一个不可忽视的好处。第三就是橘子皮中富含的类黄酮等的抗氧化成分，这些物质对于抵抗身体的炎症反应都有着显著的效果。类黄酮是一种天然的化合物，能够减轻炎症，对于关节炎等炎症性疾病的缓解有一定的帮助。还有橘子中的橘皮苷还有柚皮苷等等这些黄酮类化合物，可以通过抑制氧化应激反应，在一定的程度上保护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不容易发生氧化。第四就是用橘子皮来泡水，具有轻度的镇静的作用，这是因为橘子皮当中含有的柠檬苦素、有橙花苷等等的这些天然的芳香化合物。如果您经常的感到焦虑不安，来一杯新鲜的橘子皮茶，能够让你放松心情，驱散烦忧。所以不要再浪费了，当我们吃完橘子的时候，把橘子皮留下来。那么橘子皮有这么多的营养和好处，在日常生活中我们该如何的来食用橘子皮呢？第一就是新鲜的橘子皮的食用。我们可以将这种新鲜的橘子皮把它清洗干净后，再来切成小片，或者是切成丝，然后放入到其他的一些食物或者是酱料当中，这样就可以为这些食物增加独特的香气还有味道。第二就是干燥的橘子皮，我们把清洗干净的橘子皮晾干。晾干的橘子皮我们可以把它做成香料，用来调味，或者是磨成粉末加入到茶里，这样也是可以的。第三就是制作橘皮茶，我们可以将这种新鲜的或者是晾干的干燥的橘皮泡在热水当中，制成这种橘皮茶。橘皮茶有助于我们消化，也有助于我们缓解紧张的情绪。冬天大鱼大肉吃的太多，饭后撑得难受的时候，不妨喝一杯橘皮茶，一定理气消胀的作用。第四个就是可以把橘子皮放入锅里面蒸熟来食用。这种做法不仅仅可以将橘子皮变软，更容易的消化，而且还能够减少橘子皮可能带来的这种苦涩味。5. 把新鲜的橘子皮加冰糖来煮水。橘子皮和冰糖煮水可以帮助舒缓喉咙的不适，尤其是在天气转凉或者是感冒的初期，喝上一碗，能感觉到暖意渗透全身。在食用橘子皮的时候，我们应该要注意些什么呢？第一个就是要把橘子皮清洗干净，在食用之前一定要确保这个橘子皮是洗干净的。橘子皮表面可能会有细菌或者是农药残留，所以在食用之前需要将橘子皮清洗干净。第二就是可能它会和其他的药物会产生一种相互的作用，这一点大家需要知道的是，有些人对橘子皮这种成分会过敏。另外呢，这种柑橘类的水果皮可能会与某一些的药物，比如降压药或者是一些他汀类的降血脂的一些药物。如果是在服用这些药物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最好是咨询一下医生。第三就是适量的食用。虽然说橘子皮有益健康，
但也是要适量的食用，过量的食用也可能会导致胃肠道的不适。第四，由于橘子皮是整体来说它的药性是偏于温燥的，因此对于阴虚咳燥、久咳久虚者来说，服用后可能会加重病情，所以这类人群是不建议服用的。那么新鲜的橘子皮和陈皮在中医当中有一个什么样的区别？新鲜的橘子皮与陈皮虽然是同一种东西，但它性质却大不相同。由于它处理还有存储的一个方式的不同，它们的一个性质、功效、主治也有所区别。在中医里面，新鲜的橘子皮它的性味是辛温的，主要用于一定的帮助消化、解决积食的问题，以及缓解胸闷还有痰多的一个问题，通常是用来治疗消化不良、咳嗽、痰多等等这些症状，而且是比较轻微的这种。而陈皮顾名思义就是经过一段时间陈放的橘子皮，陈皮的药效与新鲜的橘子皮是有所不同的，经过陈放，它的药效更为的显著，更适合我们日常的调理。一、陈皮可以祛痰利咽。早晨起床时，你是否经常感觉到喉咙有痰，不太舒服？这是因为夜间身体的阳气较弱，痰易于积聚，而陈皮正是祛痰的好帮手。它不仅能够帮助我们清除喉咙中的痰，还能够温暖肺部，帮助我们更好的呼吸。二、排除体内的湿气。现代生活中，由于饮食和生活习惯的原因，很多人的体内都积聚了过多的湿气，这会导致我们身体感觉到沉重，容易疲劳。而陈皮作为一种优秀的祛湿的药材，可以帮助我们排除体内的湿气，让身体更加的轻松。三、就是调和气机。气机的升降不顺可能会导致许多身体的不适，如胃胀、干呕等。陈皮作为一种理气的药材，可以帮助我们调和气机，使其更加的顺畅。四、就是消食治食积。如果你哪天吃多了，东西不消化都积在了肠胃里，出现食积了，胃里胀得难受，开始频繁的打嗝，嘴里还有一股臭味，大便也不通畅的时候，也可以用它煮水喝来健脾胃、助消化。食积再严重点，就加个山楂。现在我们知道了橘子皮有这么多的好处，以后在吃橘子的时候，不要再把皮扔掉了，扔掉了实在是太可惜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